隔2年多了，我终于可以回学校了。带大家看一看我们这里的地铁长什么样的。Hello，大家好，这里是依依彼岸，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好久不见了，因为之前整天在家里的，确实也不知道拍什么。今天呢，之所以开拍，是因为我终于得到了返校的消息。今天是要去拿签证的，时隔2年多了，我终于可以回学校了。今天我是要搭地铁去中国大使馆那里去领取我的签证，所以呢，就顺便带大家看一看我们这里的地铁长什么样的。这里就是我们地铁站了，这里有星巴克，然后我们现在就要去搭地铁。现在我到 Masjid Jami 站了，我要转去 Kelana Line。刚刚那个呢，我家那边过来的是 Sri Padang Line，所以在这一站我们要转去 Kelana Line。Kelana Line 就是可以搭到去 KLCC，然后远的是 Subang 那边，还有的就是 PJ 那边。现在这里就是 Kelana Line 的 platform。Masjid Jami 坐到 KLCC 的话，就是差不多3站而已，特别快，马上就要到了。这里就是我们的 KLCC station，然后一出来就可以直接到我们 KLCC 的 shopping 的地方了。突然下起了倾盆大雨，根本没有办法录制，全部裤子鞋子全湿了，就像泡在水里一样，完全没有的录制。拿了签证回家后，雨也停了，然后我跟我爸爸妈妈出来买水果。
No tật lạ à? Nó cũng có tật lạ. À, bỏ nó vào cái cà phê cà phê tôi. Là một cái kilo. À, kilo cũng được cả hoàn toàn. Cái cà phê cao lông hay không kìa? Hả? Cao lông em. Cao lông này à? Cà phê lông hay không kìa? À, đây à? À.买完水果就顺便打包午餐了，就懒得在家里做饭了。现在都很多人出来吃了，跟没有疫情一样，很恢复正常了吧？这种生活就是。打包，打包到。开放家园的。开放吗？开放。OK， 准备回家吃饭了，哈哈。今天的视频就先到这里了，谢谢大家观看。然后麻烦记得大家一键三连 ，subscribe、like and share。谢谢大家，我们下次再见，拜拜。